没想到居然在 KTV 里吃到了梦中烤羊腿，158可以吃到3斤烤羊腿，还能欢唱3小时，全都是现烤，滋滋冒油，外皮咸香酥脆，肉质非常鲜嫩，咬一口满嘴爆汁。老板说要是不好吃直接给你退，而且它是24小时自然风干过的风干肉。以前成吉思汗带兵时候吃的就是风干肉，他家风干烤羊腿一点腥味和膻味都没有。烤羊排也超级好吃，火候恰到好处，香味直冲天灵盖。在呼市人从小玩到大的咿呀呀，过年期间也不涨价。有谁和我一样来这儿是为了吃烤羊腿的？带朋友来一定要点鲜气飘飘的生乳虾，一手借味虾，还有爆辣拌鸡胗、爆辣拌猪皮，都很好吃，很有特色。我们一天没吃饭，就只是来这儿边 K 歌边吃了，又能玩又能吃到爽，还便宜。和朋友聚会吃饭来这儿可以不用转场，强烈安利给你们。